金曲歌王萧煌奇最新的 MV 曝光了，特别找来金马影帝李康生和戏剧天后隋棠担任男女主角，生动诠释凄美的爱情故事。感情愈淡愈来愈怣，看无事实像啥话，一直做梦生活较好过。身穿白色无袖洋装，戏剧天后隋棠在金马歌曲萧煌奇新歌 MV 亮相，和金马影帝李康生对戏表演技。上水的花，那是插着心嘛会流血，浪漫的爱，忽然间变风吹。隋棠在 MV 中饰演病重苦命女，李康生则饰演她的男友。因为不舍隋棠受病痛折磨，心也好痛。影帝天后生动演技，让工作人员拍摄时频频拭泪。整个 MV 不少诠释内心戏的场景，李康生对着花思念和痛苦真情流露，和隋棠合作呈现歌曲的凄美苦感，在萧煌奇动听歌声中感动粉丝的心情。